类跟手机，那我点程式员类，点进去会有三个连接，哈、哦，那当然还可以再连接了哈，或者是说呢，哈、哦，这个手机类点下去，还会有智慧型手机跟一般手机，智慧型手机点进去，还会有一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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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那你会想说，哎，这个感觉好像好多个页面，对不对？其实呢，它其实就在一个页面里面完成，也就是感觉好像还有跳跃的感觉，但实际上呢，它是在同一个页面里面完成这一件事。那里面的话，我们做哪些事？来把这个地方、哦、再切回来看一下，基本上、哦、同一个页面有没有看到，也一样在 content 里面做哪些事情呢？第一个、哦、各位可以往里面看一下，第一个 UL 开头在这里， UL 结束在哪里呢？ UL 结束在这个地方有没有？最下面这边有个 UL 结束、哦、头跟尾在这里、哦、list view， 那你会发现呢，它这边总共会有几个 list view 呢？最外面有一个 list view，好，再来的话，里面呢，往里面看哦，这个程式员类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也包了一个什么程式员类，来特别注意哦，里面又一个什么呢 ？UL 有没有？也就是说呢，直接在程式员类的里面再放一个什么呢？放一个 list view 放进来 ，OK， 好，然后呢，在这个手机类也是一样，手机类里面呢又分了两个，所以呢，手机类里面本身有没有？哎，一个智慧型手机。这个地方又一个什么呢？又一个 list view， 好、哦，然后呢，在一般手机里面呢，当然它底下没有，如果有的话，还可以在一层。那你想说这个底下还不能在一层？可以啊，一直往里面。所以呢，哎，这种效果哈，哎，如果你拿来做这一个分区有没有？就是台北市政府的这个饭店分区也是可以的，只是说哈、哦，那个程式恐怕会写的比较冗长一些，因为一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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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哈、哦。OK。大概会有这些效果、哦、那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好了。刚刚主要就是讲到一个是这个、哦、水果部分，就是头的部分加一个 list divider、哦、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。